好，那像一般人可能会觉得看到这样行情心痒痒要追强势股，他也会觉得心痒痒的。我们讲一个比较稳健保守的一个投资方法好了。那么因为现在存金融股的这个股民还是很多，这个时候你觉得继续存金融股好，还是来存指数因为这个股市现在那个想法是创新高之后上面没有压力啦，就可能有继续创新高继续下去啦。你觉得存金融股好的，帮我们按圈好不好？存指数按叉好不好？请按零。存指数啊，大家都选存指数，都不要存金融股啊。金融股股民很多哎，我觉得存指数呢，或是存金融股都不错，因为指数目前的全指股就是台积电嘛，就是联发科，所以呢，其实存指数就是存这一些大型的全指股。那当然，因为我非常看好台积电，所以存指数是绝对没有问题的。但是存金融股呢，我觉得也可以，但是报酬率可能会相对低一些。很多人觉得说现在利差很低嘛，利差这么低，还去买金融股，银行的获利不是会减少吗？对。可是呢，我觉得生命会自己找出路。虽然现在放款的利率比较低，可是银行它也不是笨蛋呢，它资金一定要全部放在放款吗？对。银行或者一些金融机构，它可不可以把资金拿去买股票？可以啊，去赚取股利，或是可以把资金拿去买不动产去赚取租金。我觉得这些都可以嘛，因为金融机构它会持续不断的创新，所以我觉得说在金融创新下，可能网络银行啊，或是行动支付等等，金融业自己会去找到他自己的出路，会去发展其他的业务来弥补利差缩小这一块，都可以，但是这个指数优先啦。是，好，这个阿托北John你怎么看？好，这个陈崇明老师，我记得他说0056都清光了耶。好，那我以百元的也1030050。我以这个阿托北的那个帮大家看比较远的视角来说，我们进来股市不是说想要存金融股，我们来股市是来抢钱的那怎么去抢钱？大家可以看到这张图表其实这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道琼指数，其实在过去100年间任何的修正，你看911或是什么原子弹或是什么那个石油危机，在不管发生任何危机的时候，它其实指数都是向上涨。所以我认为你真的要去存的话，不如存0050或是0056还来得比较看头，因为我们来市场不是要放金融股在那边存钱，说实在的，所以我是比较推荐，也不要说你一次现在就把钱存进去记得一定要做定期定额的动作往下存，这是我最推荐小资族做的一个动作。所以你觉得0050现在103可以，但定期定额可以。好，沙龙 pass。好，那我就是认为，在美国降息的这个环境下，对金融股的压力比较大了。那包括像一些寿险业啊，它的资产可能都是在海外。那美金在贬的时候，它回算回来的这个整个资产负债表上面的这个估值就会下降所以我认为，如果要以存股来说的话，现在还是0050跟0056这个不要高档一次梭哈了，好不好？就可以分批慢慢买因为整个台湾股市一样是在往上涨，尤其看到现在台股就是亚股最强的那在整个股指数往上涨的过程中呢，我们如果不要缺席的话那又想要参与整个台股上涨的这个动能的话，我建议就是还存指数这样子的 ETF 相对就可以参与到整个台湾股市的。荣医生今天还有两档 ETF 跟大家来介绍，特别今天金价台湾人其实蛮喜欢买黄金，今天盘中已经升破了1923美元，再创历史新高有没有什么是说 ETF 的黄金 ETF 还可以参与吗？是的，好，那其实台湾也有这样子黄金的 ETF 那像这一档00635U 在联准会降低利的环境下，其实钞票的购买力已经降低了大家都想要去把钞票换成股票，换成房子换成这样原物料有价值的东西所以钞票事实上每年通货膨胀高达2.6%，如果摆在银行里面，它资产就是不断的往下缩水那你可以看到黄金已经在今天突破了历史的高点了对，那其实历史高点上一次是在2011年的时候那一次大家的这个利息战况，大家有没有印象那个时候是 QE1 的时候K1 的时候其实印钞是有限的，可是现在呢，无限 QE 的这个等级大概就是原子弹的这个等级那无限 QE 一出来之后呢，各国的这些不管是寿险业或者是法人或者是你只要手上有钞票的，都会想要去找一个投资的标的所以黄金我认为呢，虽然它跟美元比较起来一样是没有利息的东西，可是同样是没有利息，黄金它是相对有保值的作用的那另外一档呢，我们可以看到0061保护生呢，这个就是相对比较低档开始起涨的股票。我们看到中国股市呢其实最近本来是从一个健康牛这样的一个趋势那官方认为还有点太热了其实各个国家政府呢
向来都是做多股市的，那既然会认为它这个国家的股市太过于热，表示说啊未来还有上涨的空间啊。嗯，那现在这档0061的保护生呢，也是处于月线开始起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好，那在整个中国股市在上证指数呢，在今年七月的时候将纳入科创板，科创板又称作是中国版的 NASDAQ， 那显示说在未来几年呢，不管是像电动车啦，这 5G 的相关通讯啦等等，也是在上证指数占有非常重的一个比重，所以我认为这一档 ETF 呢，如果你不敢去追高的话，也是非常适合去低档投资开始慢慢存股的一个标的的。OK， 好，再圈这两档 ETF 哈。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哈，因为最近这个可能很多人看到这样的行情，心情不是很好，因为买生技股的人可能被套牢。我们看到贵买今天表现不是很好哈。如果被在高点被套牢的投资人要怎么办呢？好，先请彦君提醒大家。其实我是觉得说不懂的东西就不要碰，因为生技这个其实是高难度的，需要有高度的专业，那一般人都没有这个方面的专业，那不懂东西就不要碰，如果真的被套牢，我觉得就是停损卖出。嗯，好，这个这样。好，我跟大家说一下，其实生技股大家要留意三个点啊。那第一个点就是什么？生技股的获利真的很难评估，大家又不是每个人都是医生或每个人都是生医专业，所以大家记得那个生技股特别难评估的情况下，那我们真的就像刚刚丁彦君所说的，不懂的东西我们就不要去碰。再第二个是，我们常常在新药还没上市之前，研究报告会说什么？我们将来这个药就是上市之后能卖多少，能赚多少？哈，报告通常过于什么乐观，过于乐观。所以我在这种情况下，我非常不建议大家就是等到那个药真的上市之后，因为大家可能看到那个药上市之后，股价就马上往下跌了嘛。你建议操作都卖出哦？对，我建议赔钱也就杀出哦。其实大家想一下，现在是不是被套牢一堆人？对。那我问你哦，股价上涨，大家是不是想着卖？对，你像每到一个阶段都是一个新的都是新的压力，大家都被套牢了，谁还敢继续放，对不对？所以我真的建议啊，不管你是在低成本赚钱还是在高成本赔钱，我操作建议一律都是卖出。卖出，没有一些可以强反弹的空间？没有，我觉得没有。你觉得没有？对。好，但是你觉得有一些好公司可以来寻找吗？让大家想一下，有些生技股下杀，但是有些生技股我觉得放弃就对了。对，这John的看法。但生技股不一定全部都是新药股哦，大家记得这件事情。所以有些好公司，像是生丰6582，它是做乳胶手套的嘛，那你看它六月营收成长多少，71.7%。那现在生技股在大跌，它也跟着跌。那我讲一句比较难听的话，干它屁事。就真的干它屁事。所以它现在也在做扩张产线动作，订单已经满到明年。那我觉得生技股下杀这种股票，真的大家可以去做留意。再是大学光嘛，大学光现在真的红，因为鸡排妹在那个节目上推荐它。那大学光它是做视力矫正的，六月的营收成长也来到47.9%。那现在因为大家的视力越来越差，那它目前也在布局中国的那个中国的各个分点，所以这两档我是认为跟生药股完全没关系，但是体质不错的生技股可以推荐给大家。OK， 好，所以觉得这是可以去关注的，正向关注的。